其实我今年是有一段不小的低潮期的，那是我人生第一次觉得不行，我要回家。那我在那座火山应该是拍到了我此生中飞过空拍最壮观、最震撼的画面。总结一下我的2025年的话呢，我会说，我觉得它是一个我重组自己，然后重建自信心的一个年度。嗨，大家好，我是 Celine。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尝试一个全新类型的影片，就是我要来跟大家纯聊天，然后聊天的主题是拆伙后的我。之前的聊天系列叫做双 C 聊聊，那基本上呢是我跟 Cynthia 一起聊天给你听，基本上是我跟她在聊天。但是我自己一直觉得，哇，自己跟镜头聊天聊那么久，好像是一件很尴尬的事情。所以过去的我，如果你是看到我在镜头前，基本上就是在开箱器材，没有别的。对，但今天这支影片呢，有点像是我给我自己的作业，因为现在刚好年底了嘛，然后我也是刚从一段大旅行回台湾，那我也想要趁这个年底的时间呢，好好的整理一下我一整年的心情，还有2025年的旅游回顾。那今年度呢，不管是朋友或是粉丝，其实大家遇到我的第一个问题都是拆伙后还好吗？习惯吗？比较喜欢一个人拍还是两个人拍啊？等等之类的。所以我就想说，一并在这个2025年回顾影片跟大家回答这个答案。那其实今年在经过一连串的旅行过后呢，我跟你们说，我其实大概3-4天前才刚从瓜地马拉回来。超级累，就是还在一个稍微调时差的状态。我今年真的是去了好多地方，然后因为又是很多独旅，认识了好多人，然后回到台湾呢，又觉得我应该要把握时间，多跟男朋友或者是家人朋友相处。其实我真的是超级久没有独处了，所以这支影片呢，我也想说找个地方好好的躲起来，安静一下。我现在在的这个地方呢，是新竹的 Tiny Away 的小屋。那这个小屋呢，它是特别设立给那种想要好好的安静放松、享受在大自然里的。那它在台湾有很多像这样子的小木屋，像是澳洲、纽西兰、欧洲各地都有。对，所以我会在这个小屋待个3天2夜的时间，然后好好的享受一下大自然，然后好好的跟我自己还有跟你们对话一下。那我们的Celine聊天室就第1集开始。OK， 这支影片呢，我打算用一个非常时序性的方式来跟大家回顾我的2025年。我自己其实比较少在社群上透露我比较脆弱的一面，但是其实我今年是有一段不小的低潮期的。首先是很多人都会问我的，拆伙后都还好吗？我还习惯吗？这题我跟你们说，我原本其实觉得应该没有什么差，因为其实双 C 在后期就是大概2年的时间吧。当时候 Cynthia 去了朝圣之路嘛，然后我去了非洲，大概3-4个月的时间。其实我们有蛮长一段时间都是分开拍摄的。后来我也陆续去了尼泊尔啊，然后有些潜水行程，我们2个其实没有一起的，所以我会觉得，只是从偶尔一个人拍变成 always 一个人拍，但是一个人拍一件事情，我应该已经习惯了。但我后来发现，原来还是有差。我跟你们说，我觉得这过程呢，有点像是一对情侣刚分手。然后其中一个人觉得说，哇，我终于自由了，我现在想干嘛就干嘛，都不用问另外一半意见。但是过了一段时间，就开始想念你的伴侣。我觉得我大概其实就是这个历程。事情就要从过完年，然后我就先去了一趟澳洲嘛，那时候就是考跳伞，非常的好玩，很有挑战性。然后休息的时间是跟我男朋友一起就是玩墨尔本，跟以前也没什么两样。我记得那时候 Cynthia 在台北办她的摄影展，然后我们两个就是各做各的事情嘛，然后我就觉得说啊，
我们两个终于不需要再为彼此的行程被牵制了。因为以前就会觉得说，哦，那你也想学跳伞，那我是不是要等你就是办完你要的展，那我们才能一起去做某一件事情？那到最后一个礼拜呢 ，Cynthia 甚至她还从台北飞来大堡礁找我们一起去潜水嘛，就是跟拆伙前没两样，有时候一个人拍，有时候两个人拍，所以我那时候觉得哇，完全不受影响，完全 OK。那澳洲回来之后呢，我就突然进入一个超级忙的状态。3月底，我们两个办了一场就是拆伙见面会嘛。见面会的隔2天，我就飞了一趟巴厘岛，参加我一个朋友 Jenny 的婚礼。然后接着呢，我就非常疯的直接从巴厘岛直接飞去西班牙的伊比萨，参加了一场 Red Bull 举办的城堡障碍赛。这个活动是非常有趣，然后有很多的创作者一起玩。但是那是我拆伙之后第一次觉得，天哪 ，Cynthia， 拜托你赶快来陪我。现场呢有几百个人，然后大约有一半的人是创作者，然后来自40-50个国家嘛。我当时候呢就面临一个超级巨大的社交恐惧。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很E，然后我在旅行的时候很容易交朋友，但大多的时候可能是在潜水的时候，你们有超级多话聊。但是当时候的状况是呢，大家是来自40-50个国家，然后全部的专长都不一样，大部分其实是比较算是那种健身网红型的。我认真不知道跟大家聊什么，然后这时候我就超级希望就是 Cynthia 在现场，就至少我们俩可以作伴啊，然后可以一起就是想办法说怎么办，我们现在要干嘛？对，你可能会说 Eric 在啊，可是 Eric 毕竟他是不同频道的，他有他的事情要忙，那我总不可能一直黏着人家，问人家现在要干嘛吧？所以我其实大多数的时候我是觉得蛮孤单的。对 ，Eric 可能不知道，现场的人全部都可以聊成一片，然后好像就只有我不知道要怎么跟大家社交，然后我就瞬间掉进一个你知道很没有自信的漩涡里面，就会觉得说，大家是不是觉得我很难聊？我是不是英文太差了，没有办法跟大家聊起来？我很久没有进入那个状态，然后就突然在西班牙的伊比萨发生了。然后我其实也是那一次才发现，我其实还蛮怕这种超级多人参加同一个活动，然后大家都是创作者，大家都要拍同一个活动这种场合，我会一直不自觉的想要偷看别人在拍什么。比方说，我就会一直看一下 Eric 现在在拍什么，他在访问那个人呢，那我是不是应该要多做一点访问？他有拍这个午餐呢，那我是不是应该要拍？当有别人在拍摄，尤其是大家来自世界各地，然后我觉得大家都很优秀的时候，我会不自觉的想要一直去参考别人。然后后来我发现，那是一个发自内心的没有自信，就是我很怕。明明大家都拍一样的活动，可是我的影片比较不好看。然后偏偏呢，当时候台湾跟我一起出发的创作者就是 The Doodoo Man， 就他们就是流量超级好的100万订阅频道嘛，所以我觉得我那一趟给自己的压力真的是超级大的。我就这样带着一个非常没有自信的状态呢，好不容易熬过这几天，然后就飞往意大利的罗马，想说哇，终于可以来好好的发挥我的旅游影片了。结果我到了罗马才发现，哇，事情跟我想象的都不一样。我觉得主因是因为从澳洲回来之后，我一直在一个超级忙的状态，我根本没有让自己好好的规划意大利的行程。之前很常去尼泊尔干嘛，我也是到了现场再说嘛，所以我就抱着这个心情去到了罗马，然后我就发现哇，在这种世界知名的旅游城市不能这样子搞，能够讲解比较好的导览，其实你是需要很久之前预定的。那你前几天预定，你就只能订到一些，你知道一个导览对20-30个人，所以我觉得在很多历史景点上，我没有做到很好的参观跟大家解说。再来是我其实有查好一些餐厅，可是我都没有预定，因为我一个人嘛，对，想说应该很容易吧，结果发现那些就是 review 很好的餐厅，通通都要等1个小时以上。然后记得去罗马竞技场那一天呢，我还订错票，整个行程规划上非常的差。然后当时候我就是一直责怪自己说，你怎么没有 Cynthia 之后你就没有办法规划好行程？因为他是我们2个之中比较会规划行程的。那再来就是我还是有吃一些餐厅，然后我就觉得说评论我也讲不出个什么所以然来。就是 Cynthia 就是很会讲美食嘛，所以在那整趟的罗马之旅中啊，我就一直觉得说，哇，如果 Cynthia 在的话，这支影片应该会好蛮多的。虽然说影片可能看不出来，我觉得影片最后的呈现还是不错，
只是我其实内心是有很多这些纠结的。在罗马之后呢，我还有安排要去一个叫做萨丁尼亚的意大利的一个外岛。对，我机票其实已经订好了，因为当时我就是查到说，萨丁尼亚是地中海潜水蛮知名的一个地方，加上呢，萨丁尼亚其实就是有一个长寿村，嘟嘟妹有拍过。我当时有问几个意大利朋友，他们都跟我说，萨丁尼亚超级漂亮，一定要去。对，我就是在罗马的时候，在做功课的时候才发现呢，最严重的事情就是萨丁尼亚的潜季根本还没有到。大家可以想象，在2月去到兰屿的感觉，天气会不稳定之外呢，很多行程就会没有开，因为是淡季嘛，所以就变成你去很多地方还是可以，你就可能需要包车，甚至是包一个私人的导游。那在东南亚可能消费低，所以也没关系。可是欧洲你要有一个私人的司机加导游，就是一件超级爆炸贵的事情。反正我一个规划下来就发现跟我想的都不一样。其实在那之前的我呢，就是总是会觉得关关难过关关过，因为机票已经买了，我通常会去了再说。西班牙加上罗马，就是我一直是呈现一个很挫折的状态。那是我人生第一次觉得不行，我要回家。然后我其实挣扎了很久，我还跑去算线上塔罗牌，问塔罗牌老师说：“你觉得我该回家吗？”然后连塔罗老师都跟我说：“我觉得你该回家。”我最后就决定提前回家了。然后我还花了2万多块把机票提前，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做这样子的事情。因为你们看到的一直都是我很有活力，然后做很多事情去户外冒险的样子。可是其实我觉得我也是人，就是我也是有这种我真的不想面对，然后我好想放弃，我就是现在就是想要什么事情都不做我就烂的那个状态。然后这件事情确实就在今年4月多的时候发生了。但是呢，我后来觉得其实接受自己做不到，真的需要休息这件事情其实不是坏事。然后我也很高兴自己有做了改机票这个决定。接着呢，我就好好的待在家里休息了一小段时间。然后在这之间呢，其实我有好好的反思了一下，就是到底为什么这一次的行程不顺对我来说会造成那么大的打击？那当时候我发现呢，其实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心里非常的害怕，就是会看到有人在影片底下留言说还是双 C 的影片比较好看，哈哈，没有Cynthia在就出包了吧，然后让我对于这些不顺利的接受度很低。By the way， 就是其实从来没有任何人这样子讲过，全都是我自己想象的。之前的状况是呢，因为大部分的时候是2个人拍，那我对影片的要求可能会是80几分、90分左右。我给自己的心情有点像是，这次是没有 partner 的状态，所以一个人拍，我可以不要那么追求完美，没有关系。我觉得是这样的心情让我之前在一个人拍的时候，其实我格外的放松。因为我对影片的要求就没有那么高，但是反而在拆伙之后，这个借口我觉得没啦，就是你不能再说平常都是2个人，现在变1个人，所以我可以不要拍那么好，没有关系。我突然之间那个对自己的要求就变高了，就是我希望我1个人也可以拍到80-90分。我觉得是这样的心情让我没有办法接受这些不顺遂，然后我害怕大家不喜欢。再来是我确实也发现我把自己的行程搞得太紧凑太累了。我从1月到4月，我就去了6个国家，没有一天让我自己睡到自然醒的，没有一天是有真的完整休息的。那我觉得这样子其实也蛮影响到我的身心状态，然后变成我的抗压性可能也变得很低。我30几岁的身体好像真的受不了，所以我就决定5月我要好好的休息。然后我才终于有时间可以慢慢的想我下一趟墨西哥要拍什么。当时候下一趟就是大家已经有看过影片了，我去了坎昆的洞穴潜水，然后加上去巴哈卡利福尼亚寻找虎鲸。其实当时候的我呢是觉得好烦哦，就是很不想面对就是这个准备。对，我觉得我一定会准备的很差。然后加上墨西哥、拉丁美洲是我一个第一次接触的地方。有一天我就突然灵机一动，决定要打开一支影片，
然后那支影片大家可以到 YouTube 去搜寻，叫做 Angelita。这次 Angelita 呢是一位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摄影师，跟他当时候的女朋友就是 Sam Calder 跟 Chelsea 他们一起拍的一支水下的无谱影片。Angelita 是一个墨西哥其中一个非常有名的洞穴，然后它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在30米深处的地方有一层水下的薄雾，然后那层薄雾上呢又有一些枯木，所以被大家称为水下森林。当时候 Chelsea 跟 Sam Calder 呢就在那一片水下森林，就是拍了一支我觉得非常凄美、非常漂亮的，算是水下爱情故事的影片吧。我重新回去看这支影片的时候，我才突然又想起，其实我要去一个我曾经一直很想去的地方了。我明明是在完成我的梦想才对，马不停蹄的拍摄中，我忘记了，其实我一直在做一件我非常非常热爱的事情。我印象蛮深刻的时候，当时候看着那支影片，其实我看到最后有点泛泪。然后看完那个当下，我就决定说，到时候我一定要拍一点什么，就是比起旅游影片之外，我能不能拍一点不同的东西？我就萌生了一个 idea， 想说，既然我是被这里的无谱影片给启发了，我也好想要在这边拍一支无谱的水下舞蹈的影片。不知道哪来的想法，因为其实水下30米还要无谱，其实是一件超级无敌危险跟困难的事情。对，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不行，我一定要做到。然后我就行动力之快的打电话给我的水舞老师，跟他说我想跟你上课，然后我1个月想要拍一个怎么样的影片。我跟他讲了我的 idea， 然后我想要什么样的情境，然后我甚至连音乐都找好了。然后整个5月我就是疯狂的上课，有时候甚至是当天来回潜立方，就是为了要就是好好的拍完这支影片。其实这真的是一个蛮疯的计划，因为我原本是一个不穿蛙鞋都会紧张的人，然后突然我说我想要在30米的时候不穿蛙鞋，然后跳一点舞这样，然后大家都觉得你疯了吧？对，但是我整个5月我觉得我过得非常非常的开心，因为我很努力的在筹备这件事情。现在回想起我的4月份跟5月份其实是2个完全不同的状态。4月的我就是超级没有自信，然后我其实当时候很不喜欢拍片，因为我觉得我拍出来的东西一定不好看。但是整个5月份呢，我是突然超级有动力的去准备一件我很想做的事情。现在回想起来，其实我蛮感谢4月份的那个小低潮的，我觉得它让我有时间的好好的去反思，就是我的脆弱跟没自信是来自哪里。但至于说那支水舞影片呢，大家可能会想说在哪里？我跟你们说，我拍完了，但是呢，它的剪辑上呢，我一直觉得有点困难，因为我觉得我表现的没有到很好，所以它就一直被我搁在我的硬碟里。但是我跟你们保证，我在明年的上半年一定会把它生出来。讲到这支影片才想到，好像我那么努力，应该把它剪出来。对，这是我给我自己一个很大的功课。对，总之我会把它生出来。我觉得5月的那个大休息呀，真的是我今年做过最棒的决定。所以后来呢，我去那个墨西哥潜旅就拍的超级有能量。大家应该都有看我在坎昆洞潜跟去找虎鲸的影片吧？那2支影片真的超级精彩，而且虽然很累，但是我每天都拍的超级无敌开心。墨西哥之后呢，我就是又去了贝里斯潜水，然后有搭小飞机看了蓝洞。那个影片到现在还没有上线，因为卡了太多支影片了。回来之后呢，去了神子园看锤头鲨，然后8月去西澳，就是自己租船去找大翅鲸，拍了很多很好看的空拍画面。那9月呢，又去巴厘岛看了 Mola Mola。整个夏天其实就是在疯狂潜水，然后也顺利的看到了蛮多我一直很想看的生物。我觉得下半年我就是好好的告诉自己说，就是蛇令说我也是可以有自己的风格的。我不一定要超级会评论食物，我也不一定要有完美的计划，其实还是可以拍出好看的影片。那我相信，其实下半年拍的影片，大家应该还是看得蛮开心的吧。一路一直到年底，我觉得我的能量都蛮好的，然后就来到了我今年的最后一趟旅行，墨西哥加瓜地马拉，要来好好的吃我的早餐，晚点再继续跟大家分享。
好的，在结束了一连串的潜水旅行之后呢，终于来到了我今年的最后一趟大旅行，是墨西哥2刷加上瓜地马拉。我前面有跟大家讲过，我其实3天前才刚从瓜地马拉回来，所以这一趟的记忆还非常的犹新。它就是同时结合了山海跟文化，又非常的疗愈。我这边也就偷偷的曝光一些画面给你们看，因为其实影片还没有上完。首先是墨西哥的亡灵节，在10月底的时候，我今年6月去墨西哥的时候，我就决定，就是大家都觉得我疯了，怎么会1年去2次？因为我觉得都跑到那么远了，我当然要选最重要的时间去嘛。那6月去呢，是为了看那个 Movula Race 的大迁徙，一次看到了好几百只一起飞，然后它也是只有5、6月才可以看。然后这个亡灵节就是只有在10月才会发生，所以唯一的方法就是来2次。然后我就是这么的疯，对，然后我完全没有后悔这个决定。其实亡灵节的影片在这支影片的应该是1、2周前已经发了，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去看，这真的是我参加过我觉得最好玩又富有文化意涵的一个节日。我原本以为泼水节已经是顶了，但是我觉得亡灵节是 next level 的好玩，所有人都应该要去体验一次。接着我就从南边的瓦哈卡移动到墨西哥西北边的巴哈卡利福尼亚。其实呢，这个地方跟我上次去看荒鱼迁徙、寻找虎鲸的地方是一样的一个半岛，但是我这次到另外一侧。主要看的东西呢是11、12月限定的沙丁鱼迁徙猎杀，就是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动物大迁徙的海洋版。听到鱼群，大家可能会觉得啊，亚洲超级多，超级还好。但是不一样的事情呢是，这个时候呢会有一堆的海狮、马林鱼，甚至是金鱼都来猎杀，所以你会眼睁睁的看着一场猎食秀在你的眼前发生，非常的震撼。而且那趟旅行呢，我看到了我心目中就是想要看非常久的梦幻物种。我这边就先卖个关子，但是拜托大家，这支影片应该是下个月会上，一定要看，真的超级精彩。最后我移动到墨西哥南边的瓜地马拉，然后去爬了一座叫做Fuego的火山。那这座火山呢，它目前来说每大概20到30分钟左右会爆发一次。那我在那座火山应该是拍到了我此生中飞过空拍最壮观、最震撼的画面，我真的没有在夸张。这支影片应该是几周后会上片，大家一定要看，拜托你们。我个人觉得这个亡灵节接着鱼球风暴，接着火山爆发形成呢，如果你跟我一样是爱山爱还有爱 party 的话，你可以直接照抄，因为这个 CP 值真的是太高了。但除了好玩之外呢，我觉得我这趟也是经历到了身为摄影创作者一个最满足的时刻。这件事情呢，发生在我离开瓜地马拉的前一天。刚刚大家看到这个火山爆发的画面呢，我跟你们说，其实是我爬了第2次这个Fuego火山才拍到的。我跟你们说，这个火山呢，不是那种象山那种小山丘，它的难度等级，我觉得大约是台湾百岳的大概中等难度，长度没有特别长，可是因为它是火山的地形，所以它的石头非常的滑。然后你会爬到整个灰头土脸的那一种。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呢，就遇到大白墙，我带我的 Air 3S 上去，然后啥都没拍到，我就觉得超级可惜。我原本在瓜地马拉的最后1周的行程是想要耍飞、好好休息的，然后我思来想去呢，之后就决定不行，我回台湾前必须再爬一次，不然我一定会超级后悔。我身边人都觉得我疯了，然后旅行社也觉得你这个人疯了吧。但是呢，我就在第2次的时候，真的在Fuego的夕阳下拍到了非常壮观的火山爆发。你们知道吗？那个当下我拿着遥控器，那时候超级冷，然后我是边尖叫，双手在发抖，然后内心是非常激动的拍到这个画面了，因为我真的太开心了，就是这个画面是我真的好努力才拍到的。我觉得我也算是在这一趟拍摄啊，才真正的认知到，我真的算是一个拍摄非常认真，然后对自己要求非常高的创作者。其实我跟你们说，我以前在大家说我的影片质感很好的时候，我其实都觉得还好。我觉得 YouTube 上真的有很多比我厉害更多的摄影师，就是我从来不觉得自己的影像有特别厉害。我觉得我只是愿意走，主要是我其实一直觉得我没有使用什么真的很高超的摄影技术，都很基本，然后空拍也是
我就是做一些环绕、往上飞、往前飞，大家都拍得出来的东西，只是你愿不愿意走去那个地方而已。我也是借由这一次爬火山的经验，才认知到原来这样的坚持是真的很不容易的，要坚持到你爬这个火山爬2次。Anyway， 其实我这一趟结束之后，我其实是对于自己很自豪，然后我也给了自己更多的肯定。就是以前别人在夸奖我的时候，我其实真的觉得还好，但是这一次我是真的可以为了我拍下的画面非常非常骄傲的。我也是带着这一份很骄傲的心情，很满足的心情回到台湾。所以你们现在看到的我，其实是充满了拍摄能量，然后很期待可以继续拍影片的。这个是一个拍旅行影片拍了8年的人，一个很难得的事情，然后我为此感到非常的自豪。这支火山的影片呢，理论上会在这支影片的下周上线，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去看。虽然说你们应该已经知道大部分剧情了，但是我觉得整个过程中是蛮感人的。好的，这个就是我的2025年的年度回顾。其实不知不觉讲了一大堆，我原本以为我想说有什么好聊的。对，但是我觉得这样子从头到尾审视完自己的1年，感觉还蛮好的。会突然想起，就是原来今年经历了这么多事情。那如果要就是总结一下我的2025年的话呢，我会说，我觉得它是一个我重组自己，然后重建自信心的一个年度。前面有讲到我已经拍旅行影片8年了嘛，那前3年呢是跟着前公司 Spice Travel 一起旅行，那接下来的4年呢是跟着 Cynthia 一起旅行。今年2025年年初的时候，我把频道的名称改成 Celine's Way 的那一刻起，我才真的意识到说，哇，从现在开始是我自己的路了。对，所以其实我觉得今年对我来说算是一个蛮意义重大的1年。那我觉得这1年的路上呢，我是很感谢每一个时刻的。现在回想起来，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我的左手臂上有一个刺青是尼泊尔刺的，就是意思是呢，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good reason， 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就这句话是 always 体现在我所有的旅行上。今年认识到自己的脆弱的这一面，对我来说其实是很大的收获。这个好像一开始没有讲到，就是我今年考跳伞，但是失败了。对，然后当时候呢，我其实是超级挫折，就是觉得你怎么那么烂。到后来慢慢我就是有想通说，其实我真的很努力，然后我也尽力了。那我在这个过程中确实是有进步，也学到了很多，懂得感谢自己，对我来说是一个蛮大的礼物。接下来我放弃了一张已经买好的机票嘛，然后承认了自己规划错误的事实。我觉得这件事情也让我学会了，就是有时候我们是真的需要停下来，好好的审视自己现在出了什么问题，或是你是不是真的需要休息，而不是我觉得年轻的时候就是很容易会硬冲，然后觉得我一定做得到，我一定做得到。但是最后的这个休息其实带给我的能量是更多的。然后就是拆伙这件事情，其实我才真的认知到说，原来我拍了这么久，我还是一个超级没有自信的人。这点我印象中也有跟大家讲过，就是决定要离开 Spice 的时候，其实我非常的害怕，就是我很担心，会不会大家其实只认识 Spice 这个品牌，根本没有人 care 我是谁，根本没有人知道 Celine 是谁。然后我才发现，原来我面对拆伙这件事情，我是有一样的恐惧的。其实我打从心底是很害怕，就是脱掉了双 C 这个标签，脱掉了那2个一起玩户外的女生的这个组合的标签之后，我怕没有人认识我。说到底呢，就是我永远没有办法很有自信的一个女生。对，就是可能跟你们在荧幕前面看到的我的形象是蛮不一样的。我常常觉得自己真的运气好好，就是我觉得我是遇到了 Spice， 然后我是遇到了 Cynthia 跟我一起创频道，我才有今天这样子的模样。对，我觉得没有他们我一定做不到。今年的 Celine's Way 呢，除了旅行的路之外，它更意味着它是一段我越来越独立的一段旅程。我在这条路上有慢慢的在找到自信，慢慢的发现，原来我自己一个人是真的可以完成很多事情的。然后我更知道我是谁。我还不敢说我完全超级有自信，超级 OK， 可是我觉得接近了。我其实也很想要在这支影片，就是好好的谢谢
一路上一直陪伴我走这段路的大家。有些人如果真的从 Spice 时期看我看到现在，是哇，真的陪我经历了好多好多的变化。真的很感谢大家。好的，终于讲到明年的计划了。我真的没有想到，这个一回顾可以回顾这么的久。对，我觉得，今年的我呢，就有点像一只脱缰的野马，就是乱冲，想去哪就去哪。就是到底谁会一年飞2次墨西哥，然后中间还只隔4个月？那关于明年旅行计划呢，老实说到现在还没有到非常的明确。唯一一个确定的呢，就是明年的4月，我会跟一群朋友一起去马尔地夫包一个超级豪华的游轮，然后我们会去船宿1个礼拜潜水，对，然后大家到时候会看到很多的熟面孔，对。那除此之外呢，都还只是想法，就是我想要去加拿大看小白鲸，然后想要去东帝汶看蓝鲸，就是世界上最大的鲸鱼。对，然后还有一个很想去，但是非常非常贵的地方呢，是厄瓜多的加拉巴哥那边有个叫达尔文岛的地方。然后听说那边是达尔文就是验证演化论的地方。我目前遇过有去那种环中南美洲的人都告诉我，你一定要去，尤其是就是我很喜欢野生动物嘛，就是那边就是很多那边特有的，然后非常非常原始的动物都可以在那边看到，所以这是我明年的一个大目标。然后会想要潜水，但是听说非常的贵，所以我还在考虑。今年somehow就是一直跑到很远的地方去，然后我觉得又累，身体又吃不消，旅费又很贵，所以明年有可能大家会看得到我比较多在亚洲出没。对，那除此之外呢，我也打算来办一些线下的活动，有想要频道破40万的时候找大家一起潜水，应该快了吧？39万超级久了。那如果大家有想要收到这个线下活动的资讯呢，或者是说你有想要就是更及时的 follow 我的旅程的话呢，可以去追踪我的 IG。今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的上片频率大概变成了1个月3支影片。我挪了一些时间去经营 IG 啦，所以在 IG 上其实会看到蛮多跟 YouTube 上不一样的内容，所以欢迎大家也可以去 Instagram 跟我见面。我要来好好的享受这个夜晚了，剩下我们就明天说吧。大家晚安。现在是在台尼尔卫的第3天早上，给你们看一下这里的日出，超级漂亮。每天早上起床看到这样，心情就好好。来，线上日出，然后那里有芒草，然后那边远远的有云。然后这次住的台尼尔卫的房子呢，就是长这样子，一个木头的建材。这边就是我昨天晚上跟大家聊天的地方，然后其实是位在新竹山区的一个露营区。然后这2天非常的刚好，就是因为是平日，然后整个露营区是没有人的状态，然后就是我包场了这座山的感觉，超级享受。就是我其实真的很久没有像这样子好好的、很安静的待在一个地方，然后没有移动。所以我觉得是我今年经过了12趟旅行，非常非常需要的小充电，很推荐大家这个台尼尔卫的移动微型屋。一般来说，去大自然你就会觉得说，要露营好麻烦，然后没水没电的。可是这边就是也把你的基本的生活起居安排得好好的。对，我觉得待起来的体验是非常舒服的。对，所以呢，我会还蛮建议，就是有想要这种充电小旅行的人呢，可以上那个台尼尔卫的网站上面去看看有什么据点是你喜欢的。像我这次挑的是新竹的一个，这是什么阿贵营地的一个露营区嘛，环境还蛮好的。但其实我那时候也有看到，他们在海边，像是垦丁也有。然后我记得林轩前阵子去了台东，对，然后你也可以找到。像是苗栗啊、南投啊各种山区，然后你想要方便一点、离台北近一点，是宜兰都有。然后大部分都是像这样子，可以看到山或是海，然后就让你有一种置身在大自然，但是又很方便、住得很舒服的感觉。那台尼尔卫呢，目前在全世界有800多个据点吧，就是除了台湾之外，在澳洲、纽西兰还有欧洲各地都有，所以甚至你出国都可以找看看。但是要再提醒大家一次哦，我现在住这
超舒服的露营椅啊，跟我用的这个焚火台是我自己带的，对，所以大家可以把你的露营装备带上，可以做得更舒服。而且你们看到这个小屋呢，他们其实有80%都是环保建材，是以永续为理念在经营的，就是我非常的欣赏。那大家想到这种户外的小木屋，应该都会蛮担心有没有虫虫的问题。我这2天体验下来，其实是还好的，因为呢，他们使用的其实不是一般的建材，而是他们特别研发的100%木纤维压制建材，是防潮跟防虫各种防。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问题。那其实你在 Airbnb 上面呢是可以看到 TinyAway 的房源的。那大家如果去查，他会发现他们在 Airbnb 上面其实连续5年都有得到超级房东的认证。那通常以我的经验来说，得到超级房东的体验是真的很不错。下次我其实也会想要住看看他们在欧洲那种超漂亮的山里面的，到时候再跟你们分享。那大家看完影片，如果想要体验看看的话呢，我会把他们的网站放在资讯栏，大家可以再去浏览，就是世界各地有没有你想要住的小屋。另外我还帮大家争取到了20张666的现金优惠券。抽奖方式有3个步骤，去追踪 TinyAway 的 IG， 然后在我们这一支影片的底下留言，然后第3呢要去资讯栏帮我填一个表单，就可以参加抽奖。对，希望大家可以帮我开箱世界各地的 TinyAway， 大家可以到资讯栏去看更详细的抽奖方法。没错。那最后就是谢谢大家看完这支影片，然后我希望大家明年也可以继续陪我走 Celine Sway 这条路。那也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2026年想要看我去哪里旅行，拍影片给大家看。好嘞，那最后就是喜欢影片的话，记得帮我一个喜欢，然后可以把影片分享给你身边喜欢旅行的朋友，跟他说这个频道超赞然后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你喜不喜欢像这样子的年度回顾式的影片，然后明年呢你希望看到我去哪里旅行拍影片给大家看。那就是要记得订阅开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的旅游影片哦。那我们就明年见啦，拜拜。